立正，站立，请坐。大家同心，大家午安。很欢喜，今天坐得完完完。就是大家来受训啊，已经最后的时间。因为大家会真了解咱现在台湾的真正的历史甲真正的地位。咱大家回去啊，一定爱甲咱这个福音传予咱的亲戚朋友，希望因后一期会来参加。那甲因讲，咱咧办新闻证，以后那咱12月去日本回来了后，可能因就爱来排队啊。所以讲爱把握这个时间，吼、我伫遮先甲大家讲，即回咱17期的同心恭喜恁等于咱参加这个研究会结束。恁啊，大家拢还有摕到这份咱的等于咱的学生证啦，咱的毕业的证书啦。过来就是头拄啊，咱秘书长甲咱讲的这个话，咱家己爱去记咧，搁去甲深入，搁去甲研究，甲发传播予大家知影。安尼，咱的目的来参加辛苦这三天，伫遮的目的，咱就达到。因为咱这个闭幕词啊，吼。拢是咱蔡总理的主席主持啦。因为头拄啊，秘书长也讲过。我咧想讲，因为我若有去参加另外一个较早的情形啊，闭幕的所在啊，有特别的啊，讲参加的人遐济，你三天来有啥物感想无？我咧想讲，这个时间半头到十分钟的时间，予咱来请一个，伊来参加，来讲出伊的心声，大家来分享。安尼好啊，吼！大家那好，我是讲，咱来听咱的同心来自台中州南投的谢进营同心来发表伊伫遮三工的心得，大家再进一步的分享，安尼。无咱请下次。各位，这张张局长安尼，咱在吃饭的时，咱来选一个来讲代表。真拄好，我也想要来讲一个。要提我的名啊，伊讲，咱来提一个。昨伊就甲我讲，讲10分钟，我讲5分，
啊，阮太太爱讲五分，所以就十分尔。小弟即回，阮全家族拢会参加即个民政府的工作。我为什么要参加这个代志？因为我本身是伫做牧师，啊，过去对一岁，活到今年81岁，也是相当真长的时间。到这个年龄的时候，我一直想，我会通为台湾做什么？迄就是我，伫这个我的太太，甲我写一张单。伊讲，伫这短短人生，都爱投资永远的价值的物件。伊甲我写这句话，伫我办公桌所在。啊，我就想，生命是短短，啊，这个短短要来安怎？投资永远会价值的物件。开始我对这民政府，我也无啥认识。不过我得到我的朋友，伊也伫做牧师，忽然提这个物件给我看，看了后，我安尼真受感动。哎，台湾也有这款有头脑的人。我想讲，恁即马拢较少年啦，像林秘书遐啊，真少年啦。啊，我就想讲，哦，台湾熬即落即落物件来呢。啊，我就想，我就一直甲看伊个册，阿曼博负责人，拄仔伫美国差不多3个月久，拢读伊个册，啊，两个拢吞。开始我安尼想。我做牧师人，敢通去插这个代志？因为我的回忆为了国民党个啊，你也免来抗议。哎，我想想个，这福气大家拢爱得啦。我就想，当时伊有一个困难，讲要招个4000人，拍算足困难吼。会袂？会袂？哎，买你买哪招？我甲讲，恁拢免招，招恁厝内人，恁拢做做爸爸，为做妈妈，恁拢，你一日招一日就好啊，还是一日咱厝内从少闹3个，啊，阮厝内有4个啊呢，阮一户就4个啊，啊，你报告讲有1000户，明仔载都有啊啦，对不对？你就我有这个头脑想出来，你烦恼啥？嗯，阮厝内就4个，拢总坐飞机转来呢。哦，啊，阮都有，阮的责任都有4000分之这里。啊，咱即满有1000个啊，你咧烦恼啥？就恁太太、恁遐囝、恁新妇，甲招来就满啦啦。明仔载就好个，军政府就好来接啦。有简单无？所以咱人，上帝有甲阮讲一个代志，讲一个人若信耶稣，因规家伙的人拢会得救。你今仔日知影这个代志，将你的消息报予你的最亲的某、最亲的囝，安尼就好啊，咱成功啊，绝对成功啊！你若照安尼做，你厝内人个带安尼来，咱若有一个若带恁厝内3个，加1000落就4000啊。林秘书，这晚的礼物就送予你去讲啊。咱个拍拍者好无？啊，唔免遐复杂啦，遐复杂的代志，交予天要做的代志。啊，我哪会甲赞成？嗯，伊有讲一句话，伊讲法理，因为阮做牧师人，对这个正确的代志，阮爱有一个辨别。即讲法理，
这是神所爱的，天爱我们教法律，可惜人就是没做的啊。所以我就一日就跟我们太太说，哎，我们来参加这个事情，哎，他就想啊，我就拿买一本书给他，他读读读读读，我他又比我较费劲呢。了后他就再传给我那两个孩子，他两个孩子弄得很优秀啊，起头啊，我做生理男人来客厅处来查就对了。哎，我那个老夫人人家说，哎，我两个孩子说好，我们来做这个事情，有限的生命来投资无限的事情，这就是啊，这就是啊。所以张丁成对我说有什么感想，我自己知道天欢喜，天顶的神创造者的欢喜，第一样人那个老母得到安慰。所以我们今天做这个事情，天欢喜，第一我们的老母得到安慰。这个机会就是认真嘛，以前我那个时代没什么可能啊，没什么可能，也好个在那个张秘书没死去，他在那个张林秘书没死去，我看他的书自己流血，在那个海边给他放下去，叫他跳下去。我还想那个时候最黑暗的事，他说在他的头前忽然有灯出来，是不是这样？他就下一个愿，我的日子我的确要来做这个事情。我受感动，我受感动，对，我说 Go Go， 我给你站下去。我很多我的亲戚朋友我就这样走，我不是跟他说，我随时在美国我就组织一个民政府一个分社就出来。我真感谢上帝，也真感谢恁，恁听到这个代志，两项代志，咱做这个代志，天欢喜，地得到安慰。哦，有恁这阵，我饲恁，互恁大家今仔恁才会晓醒起来，咱的老母一定感激不尽。所以个方法，我都甲你讲。招恁太太，招恁囝，我若会晓招，恁若会晓招，三个，后日摆胖就四千个啊！哎，哦，所以我十分特别要跟老师和阮太太讲吼，哎，那么请蔡秀红。动心吼、哦，来发表伊个伫这三天内底个心得吼，来分享。大家好，我来遮今仔日是算，即回是算第二摆，为着要来参加这个十七期个，所以我伫十六。来的时阵，我着大声安尼来遮探路一下，惊讲来的时阵吼，啊若找无路，啊着真麻烦安尼。啊，所以啊真欢喜，即回伫遮咧看到真济遮个同乡，大家若安尼一个讲起来，啊大家都拢真欢喜，那袂是厝内人共款，啊拢感觉安尼，哦咱拢共一个大目标，啊拢有即、这个拢有这个意向，所以大家讲起来都安尼讲，安尼心都拢安尼合我来。啊，我感觉这几日伫这个所在，我想大家人拢有感想，唔是干那我呢。我看有一个平平姓谢的朋友，伫拜五夜晚来的时阵，听伊在讲话，就安尼
讲啊，要申请身份证啊，这安怎安怎安尼？听到安尼无自信啊，无自信。啊，所以了，我就甲伊讲，啊，讲讲讲，啊，佮昨佮甲讲，啊，昨伊就较安心嘛。啊，佮下昼食饭的时阵，我就甲伊问，我讲你啊，谢先生，你所爱的答复已经拢得到了吧？啊，伊真欢喜，伊讲对对对对，安尼我就有自信啦。安尼我即阵伊要甲我的朋友讲哦，我就有自信啦。啊，无以前伊家己无自信，咱若一个人若无自信，咱要共讲甚物话，拢无路用。因为咱家己毋捌啦，啊，要安怎共讲？啊，咱即摆咧讲即个法律，开始阮嘛毋捌，啊，就是有一个牧师对玻璃安尼来甲阮讲，讲啊有即个代志哦，啊，你着研究看卖咧。啊，所以摕一寡册互阮看，啊嘛摕迄本迄个《新台湾论》，哦，阮牧师。做一摆就甲买两本嘞，买一本大本嘞，搁买一本细本嘞，啊，搁个公民法，所有的装备，含机啊嘛拢装备啊。啊，我感觉是真好啦，因为开始咱毋捌看到，看了后感觉讲，愈看愈对啦，嘿，这是真正是真理。过去咱拢互人甲咱砍掉嘞，啊，咱拢毋知影。啊，咱也无怪，因为伫咱的年代的时阵，咱所受到的教育，咱所看的环境就是安尼。啊，即马就是将这个历史，甲咱现出来，互咱看，咱才知影讲，哦，这就是咱历史的真相。啊，今仔日咱来遮参加这个民政府，就是讲咱参加伫这个组织嘛好，也是讲哦，咱来听嘛好，咱就会当了解讲。这个民政府就是要将咱台湾的这个历史的真相，要甲咱提倒转来原点。哎，因为咱较早拢讲，哦，啊，咱是，甲咱教讲咱是台湾人，啊，咱嘛是中国人，啊，咱都拢戆细细啊，咱感觉讲，哦，啊，做中国人啊，出去到外国讲，哦 ，I'm Chinese， 感觉讲真光荣咧。唔过，即马怎样，足见笑，哎，足见笑，足无民主的。啊，捌真早捌听到讲，这个车轮牌讲提起到南美洲吼，遐拢无爱呢。啊，那美国护照人就买。啊，那这车轮牌提到南美洲吼，讲到红包啊，细足大包啊，放夹点的护照遐吼，啊，入味安尼，啊，人则要甲你收呢。哦，啊，咱是伫这个环境大呢，咱拢唔知影。所以我感觉讲，若来听这了吼，安尼，咱的头脑会较清楚。咱会较清楚，啊，咱看报纸、听电视，咱的看法会无共款，诶，啊，咱搁得到的资讯吼，安尼较活啦，咱的头脑会较活起来，袂安尼死死讲啊，人报安尼，咱就一板一眼照单全收吼，咱会要去判断。哦，像即马在讲马英九讲，伊讲伊即马呐动算讲十年黄金，你们相信十年黄金吗？啊，那遐个甲摕500块的人拢相信咯，拢会投予伊哦。但是那我就讲，啊，迄三年都做袂好啊，佮即马佫会做十年买黄金，不要做白日梦了。这是事实的代志。啊，所以像蔡英文在讲迄个话，咱即马有来遮听了，咱就知影讲啊，迄真正毋捌法律的人啦，啊嘛毋知影咱的台湾的真相，所以安尼甲咱骗。什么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台湾就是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伫底？啊，台湾你都无台湾的主权，你搁踮遐咧讲干安尼？所以伊讲迄拢无分量啦。我感觉来遮听这个读民政府读这个册嘛好，啊，看网络嘛好，看了你会感觉你的头脑足清楚起来。哎，你会知影讲哦，这些政治人因在讲的话。有分量无分量，有事实无事实，恁都也要判别，对啊。所以我安尼简单，甲咱大家分享一下，这是我的心得啦。我感觉来听遮个代志了后，唔是讲我加较巧啦，就是讲头脑加较清楚啦。头脑加较。多谢多谢。啊。我看时间那差不多要剩
好，要过剩十分钟的时间。诶，那要过剩十分钟的时间，唔知有少年呢要来发表你的心得无？哦，少年呢，好不好？看倒一个少年呢要来。哈哈哈！拍拍。我看，因为咱咱社保师也那是较老嘛吼，咱的机会好少年的好不好？好啦，倒一个少年嘞，看有家己要来，我看。啊，无咱刚才你们在使甲咱发表心得一下咯，好。各位同心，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台南州吼，小生姓江，台南州第二届吼。我拄啊本迄边做地动吼，日本地动啊，迄个海啸的时阵，我迄阵拄啊来受训吼。啊，我看到这十七届吼，表示讲咱这个民政府吼，渐渐在茁壮吼。啊，我嘛感觉足欢喜啦吼。啊，拄啊听到牧师娘讲这话吼，我是感觉有这个同感吼。啊，因为我伫这个八八水灾结束了吼，那个我有摕到资讯讲有这个网站吼，像我两年外嘛，近十月吼，啊，我随时甲开落看，因为我厝电脑吼。迄个拍手控 PC 吼，我看到足欢喜诶，是安怎欢喜呢？因为我知影台湾诶代志一定爱国际来处理啦。你民进党讲较歹听，就是咧陪国民党伫遐咧耍啊。吼，我深深诶感觉，你搁定定用修理吼，啊，你是凭啥要含人国民党拼？毋是讲咱台湾人无迄个力量，但是咱会当手了耍看卖诶。所以我足欢喜诶，因为有美国，啊，佮有含日本诶关系吼。所以我定了家己的做了家己的迄个印表机的墨水哦，印哦出边头尾去看。但是我嘛受到足大的阻力呢，有诶感觉呢听起吼，要相信敢若毋相信啦。我直甲讲，直甲讲。但是有诶要甲我相信，但是我嘛甲招工爱来受训吼，我拢有迄个拍拼啦。但是吼，我是招无几个，足歹势。所以咱台湾人吼，即个。政府哦，迄六十几年来吼，伊迄、那个，伊拢想讲无可能啦，靠有即条讲会安怎吼？但是，我嘛深深的感觉，讲咱台湾一定爱行这条路，较行会出去啦。哦，这张法律吼，咱已经拢听侪啊。啊，我逐工拢在看咱的网站吼，我早拢一工看两遍。所以，事实上我拢有认真咧甲看，甚至有当啊迄足重要的文章，我拢甲 copy 出来，啊慢慢咧看吼。慢慢啊看，你有当时啊慢慢啊看，安尼看较看较清楚嘛吼。啊，有当我拢分互大家看吼。啊，所以呢，咱大家爱有信心吼，啊爱团结啦。因为咱台湾人实讲起来是真可怜啦，无平等，这社会无平等吼。吼啊，所以咱秘书长也讲过吼，啊，足侪长官拢有讲过，所以这是确实有影。吼，我过去也伫国外待较久吼，所以我会感觉讲。台湾人确实可怜吼，啊，咱有一天爱会当行出这个光明的大路吼，啊，在座的各位第三天啊嘛是真辛苦啦吼，啊，等以后可以当尽量宣传，甲咱的厝边头尾，甲咱的朋友亲戚讲讲咱这个，诶，这个民政府的这个组织吼，啊，甚至若少年啊，养看网络的吼，啊，叫伊开咧看，啊，咱这内底拢足精彩，迄文章安尼甲看吼，啊，最后祝大家吼身体健康吼，万事如意。好，谢谢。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吼，咱足感谢大家家己出钱，搁半时间来参加咱建国的代志。咱伫遮所学习。的观念应该拢带返去厝诶，大家甲咱亲戚朋友，搁甲讲一摆。
咱啊，头拄啊，咱谢牧师来讲，讲哎，安那位厝的，啊，我实在吼，我甲秘书长差不多啦，我就是我甲太太伫台湾尔啦，哦啊，所以两个囡仔，我拢伫国外咧拍拼，啊，我那伫咧咧想讲，十二月因遐那休困，回来时啊。才叫来受训，啊，申请啊，身份证拢有甲办啦。所以讲吼，有诶讲，啊，当诶，咱徛伫头前吼，啊，咧做义工诶人，啊，恁诶后生奈拢无来，我若家己足歹势咧，啊，实际上是即个情形，哦，啊，最后啦，感谢大家来参与，啊，甲祝大家。啊，咱结束了后翕相，啊，等下啊，大家平安啊，顺利啊，万事如意，谢谢啊，大家，感谢大家啊，感谢感恩。今日入境，今日下课以后，要离开进前吼，请大家把椅啊。